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您锁定 TVBS 晚间9点新闻。我们持续带您来关注的是强台花加沙的特别报道。先来看的是，它为台东带来惊人的雨势，在丰荣路69巷下午就已经严重淹水，淹到民众的小腿，机车更是溅起大量水花。今年7月，这条巷子才因为为怕台风淹水，民众合力抬起要洗肾的阿嬷协助送医，没想到这回又淹了。严重积水已经淹到民众的小腿，每一步都走得好狼狈。机车经过，就算慢慢骑，还是溅起大量水花。还有人的机车已经快要撑不住，骑士双脚只好踩在地上，一步一步往前驱动机车前进。强台花加沙来势汹汹，带来强劲的雨势，造成台东市丰荣路69巷22号下午接近3点严重淹水。在今年7月，才因为为怕台风淹水，民众合力抬起需要洗肾的阿嬷协助送医。没想到这回花加沙来袭，同一条巷子又再度淹水。做疏导管它是有效果，但是效果不大，需要再多加几次才有办法快速的去做排雨啊。我们后续可以再往上游再继续做，让水能够快速的排泄下去。其实是观察它的那个水，其实已经慢慢有在进去了。那雨势稍小，它就会慢慢的排下去。里长从早上开始持续提供沙包给民众自行领取，希望让淹水影响降到最低。TVBS 新闻古河纯、陈阿彤台东采访报道。台东南回公路沿路因为海浪拍打，水汽弥漫车道，一度影响驾驶视线，加上强风吹拂，后置剧烈摇晃，电线就像跳绳一样在甩动。而市区风雨同样在下午之后明显增强。红绿灯后置被强风吹得剧烈摇晃，电线像跳绳一样甩动，大车经过都得小心，不要勾到。而地点就位在台东南回公路424公里处。海浪在一旁不断拍打，大量水汽全往车道上飘，一整片雾茫茫，影响行车视线。铁路南回线更是在22号中午12点过后停驶，而沿岸地区越晚风雨越明显。接下来所在位置呢，就是在台东的大堤道路旁边呢，随着强台花加沙越来越接近，已经是出现6米的巨浪，还有风以及豪雨都会越来越增强。镜头转到台东市区，下午4点多开始刮风下雨了，刚好碰上学生放学时间，也让部分家长跳脚。很需要，因为家长要接小孩子的时候很不方便。回到市区大同路上的社会宅大楼，只剩下1楼外围还有小部分鹰架。回顾上个月13号杨柳台风，整片鹰架倒塌，这回遇到强台花加沙，工地更谨慎了。已经没有了鹰架，不会有上市的问题。但是那个又被钉死了。不仅如此，先前杨柳台风肆虐，导致铁皮满天飞。现在居民也趁风雨还没进来前，紧急请吊车抢修，也让业者赚了一笔台风财。铁工的老板叫车，他也有技术的，今天是第3趟。还有这棵种植多年、有4层楼高的芒果树，住户担心挺不过花加沙的摧残，只能忍痛找人趁果树被强风吹倒前移除，避免损害扩大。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花加沙直扑兰屿午后风浪增强，掀起超过7.4米的巨浪，出现最大13级强阵风。绿岛将军岩外海则是有强烈气流扰动，出现水龙卷的奇特景象，而越晚风雨也越加明显。汹涌的海浪不断向岸边袭来，激起阵阵乱花。兰屿知名的景点军舰石几乎快被大浪吞噬。中午过后，兰屿海域出现了超过7.4公尺的巨浪。大家要到电线杆了，最怕是石头呢，打到。强台花加沙朝兰屿直扑而来，中午过后风雨越趋明显，一度出现最大13级的强阵风。不过还好，民宿业者早早做了防台准备。早上风雨渐增强，这个强台大家做好防台。就怕窗户被强风吹破，放眼望去，所有窗户几乎都已经被用木板封起来，加强固定，而游客也全数提前撤离。民宿报过来的人数都是0哎，旅客几乎都已经撤离了。
对。不止兰屿风强浪大，绿岛则是有民众拍下海面上和积云间出现了一条明显的水龙卷。除了强烈对流空气扰动，绿岛沿岸也有超过11级阵风，南寮渔港、公馆渔港也有超过6公尺的大浪。昨天早上就已经都做疏散了，昨天下午船就停开了。这个台风很强啊，所以说防台的部分都已经有提前先做好了。面对强台，离岛居民已经驾轻就熟，木板阻隔、绳索加固，做好防台，提前下达逐客令，也让南寮大街空荡荡，宛如空城。而根据统计，在船班停航后，绿岛只剩下75名游客滞留。激烈新闻，古和纯台东报道。花嘉沙台风持续影响恒春，越晚风雨越大，不少民众全身淋得湿哒哒，也要到超市买菜跟防台用品度过台风天。至于恒春镇公所，则是准备了大约1000份的沙包，超过90%都被居民领走了。晚上用餐时间，有不少民众穿着雨衣，全身淋得湿哒哒，来到卖场买菜，就是为了要度过这几天风雨最强劲的时刻。只见卖场里头挤了满满的人潮，就怕晚了一步，想买来存备的粮食都没了。晚上怕风太大，所以就先买东西洗而放。明天要吃的，明天要吃的，对。大概准备了什么东西？我去买了姜母鸭来这边买一些料。明天风还会更大，所以说今天先买一下，就是买那种泡面啊、青菜啊。买了泡面配菜，要度过这风大雨大的夜晚。超市挤满人，大家吹着冷气逛街，来到外头像是另一个世界。雨势不小，在地上更积起了一处处的小水洼。好的，在入夜之后呢，花嘉沙台风的暴风圈是逐渐的来靠近南台湾，也因此在恒春地区风雨在晚间的时候真的是比较明显。现在呢，其实风力的状况稍微有点趋缓，但是大概就在10分钟前是有一波暴雨，几乎是下到整个路面都是雾茫茫的，就怕大风大雨带来灾情。镇公所也做足了准备1000份的沙包，让居民自行领取。也许是这回风雨相当的明显，风势最大来到14级，有超过90%的沙包都被领走了。那因为上次豪雨的关系民众的预期心理所以会比较怕，所以这一次的沙包会比较多。民众做足准备，从屋内粮食到屋外防淹水，提早预防，就怕风雨带来灾情。体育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花嘉沙今晚最靠近台湾，未来它的路径会怎么走？是否会对港澳带来严重的威胁？我们交给气象主播吴宣彤。好，谢谢林谦。现在呢，这台风的位置就在台湾以南，在菲律宾以北。那也还好，这个台风它并没有扫过台湾，它的中心没有扫过台湾，但是外围是有的。所以东半部地区的雨势和风势呢，在今天晚上的时候最为剧烈。而以目前来看，在今天晚上7点的时候，它大概的位置就在菲律宾的西北侧这边，持续往西的方向来通过。这时候的导引气流相对都还是比较明确。而预计在过了今天晚上之后呢，它会开始慢慢的往西北来做偏折。到了明天的时候，中午呢，它的暴风圈就会脱离掉台湾的本岛陆地，但是要解除掉海上、陆上的台风警报，可能真的要等到明天的傍晚之后，机会会来得比较大。而明天在中午的前后呢，它的暴风圈也会碰触到东南部地区的沿海，所以呢，这时候东南部地区在中国大陆呢这边的雨势就会进一步的增大。在明天晚上，香港、澳门这边的雨呢也会变得更加的强。而以目前来看，像是在香港，他们也决定在明天的中午之后呢，不排除有可能会发布8号风球。所以如果你是在港澳的，明天晚上的话，就尽可能不要再外出了。而到了礼拜3，这台风更加的远离，当然在危险半圆的港澳地区，风雨还会再进一步的增大之外，在台湾东半部地区水汽也还是比较多，所以东半部地区的降雨会持续，也不排除会来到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。再来，我们要看到的是累积雨量，截至目前为止，整个东半部地区雨最多的地方是在宜兰的大同乡，来到了219毫米。过去1个小时的雨呢，则集中在宜兰、花莲以及在恒春半岛一带，时雨量大概落在30到34毫米。而气象署目前持续的发布着豪大雨特报，特别提醒的就是24小时的雨量，在花莲、在台东的山区，依旧有可能会来到600毫米。再来，花莲、台东的平地还有高屏地区的山区，也有可能会来到490毫米的雨。在北部地区，
南部地区、中部地区的山区也要注意会有大雨级别的降雨。西半部地区的雨虽然比较少，但是呢，在台风慢慢的往西的过程当中，小鱼效应再加上峡管效应的影响，这边都还是有可能会吹起6级以上的军风、7级以上的强阵风。所以沿海的观众朋友，这风会来的比较大，同样要特别留意。领先。好，这是要请教宣彤，画家沙还好没有穿过台湾，不过它庞大的外围环流却是已经让东半部地区都发布了超大豪雨了。那么接下来雨又会怎么下呢？继续把时间交给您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到未来12小时的定量降水预报图。在今天晚上呢，在南部地区的雨是多的，南部地区的雨呢会比白天再稍微多一些。东半部地区的降雨呢，则是持续，甚至在山区的降雨会来到超大豪雨，12小时的雨量有机会来到200毫米，甚至呢上看250到300毫米。到了明天白天，东半部地区的降雨依旧会持续，西半部地区随着这台风慢慢的往西走，也有可能这雨势呢会慢慢的往北来台，从山区到近山区。所以在中部地区以南呢，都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风势和雨势，但是这个雨呢不会来的特别的大，主要的降雨热区还是集中在东半部地区。到了明天晚上呢，一样东半部地区的雨会持续，但超大豪雨的范围会开始慢慢的限缩，一直到礼拜3的白天的时候呢，东半部地区呢就不太会出现超大豪雨，但是大豪雨级别的降雨同样要留意。而时间拉长一点来看，这雨大什么时候才会缓和呢？到了礼拜3的时候，水汽还是多的，所以东半部地区依旧要注意有豪雨级别的降雨，西半部地区会开始慢慢的转为多云，偶尔会下一些短暂阵雨，水汽真的要减少，可能就要等到礼拜4、礼拜5之后了。这时候吹的是一个偏东风，台风也越来越远了。东半部地区有些迎风面雨，西半部地区转为多云，而是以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为主。所以礼拜4、礼拜5、礼拜6就是典型的夏季天气。但是我还是要再次提醒，在台风过境的过程当中，在南部地区的风依旧是偏强，也不排除会出现12级以上的强阵风，甚至呢靠近台风的位置有机会出现6米以上的浪高。明天清晨以后会往台湾西南端的海面移动，现在直到明天白天加沙最接近我们的时候，也会以强烈台风的强度影响我们。强台化加沙以巅峰状态靠近台湾，目前位在鹅銮鼻南东方，以每小时21公里向西北西进行，7级风平均暴风半径320公里，10级风平均暴风半径150公里。气象署针对台东恒春半岛、屏东、高雄发布路警，针对台湾海峡、台湾东南部海面、巴士海峡、东沙岛海面发布海警。环流带来的云系已经比较连续、比较绵密的往花东、恒春以及屏东山区移动，这些地方目前正在下比较瞬间强的强降雨，也预估这些地方的雨会越晚越多。截至周一下午3点多，累积雨量前5名雨量占宜兰县明池130毫米居首，宜兰县池端则有122毫米。气象署也提醒，周一兰屿、绿岛、恒春半岛、花莲县、台东县、宜兰县山区、屏东县山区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几率。大台北地区、宜兰、屏东、桃园山区、台中山区、南投山区、高雄山区则有局部大雨几率。总雨量的预报最重要，就像我们刚刚所提的地方，像宜兰山区、花东的平地、高屏山区，最大雨量会落在400毫米到600毫米之间。那么花东的山区最大雨量会在500毫米到800毫米之间。周一晚间到周二，东半部、恒春半岛、高屏山区有大雨或局部豪雨；花东、宜兰、高屏山区可能有豪雨以上等级降雨；基隆北海岸、屏东各山区可能有局部大雨。就连气象专家吴胜宇也称，画加沙台风是怪物等级，将往港澳以南近海、广东西部沿岸靠近。周3、周4对这些地方可能有影响，持续警戒后续动向。TVB 的新闻综合报道。强台画加沙问鼎风王，近中心最大风速已经冲破17级，其实威力是相当惊人的。到研究中心实测风力的强度，5级风会让雨伞变形甚至开花，8级风行人没有办法保持平衡，记者大约9级风就有可能被吹倒，建筑物出现损坏。而如果到10级风，树会被连根拔起，建筑永久结构变形。如果是11级到17级，就属于极罕见，必定会有重大灾害。但是专家指出，风速受到地形的影响，在空旷地方近地面会降6到7成。台风来，虽然不在前线，来到这风工程研究中心，帮你们体验强阵风吹起来到底是什么感觉。看，现在才5级风，伞就变形，准备开花。这现在是拔
原本只扛到7级，急风就受不了，看这折抵已被吹翻，好不容易撑到8级大风，但保持平衡已经极度困难。像这样的风速，小树枝被吹断，可能害5到20层的屋顶结构倒塌，20层以上高层建筑玻璃幕墙损坏。现在呢，差不多是9级风左右，我们需要扶着墙才有办法往前进。那其实呢，像我这样体型45公斤的女生，也是快要承受不住了。没有在演，真的风好大，9级属于烈风，我已经有点脚软想吐。如果走在路上，有可能会被吹倒。建筑物损害包含屋顶或是部分内墙。我的雨衣先动尾雕，直接侧边大破，手部的地方也整个断裂开来。后面测试交给他，这位陈同学身高175公分，80公斤，体验10级风，这时树会被连根拔起，建筑永久的结构变形，地面出现11级风以上，就属于极少见，必有重大灾害。感觉就真的像是台风天走出去的感觉。真的、哦？风很大，这真的很危险。这类的环境风场试验中心，通常是为了测试建筑耐风性和结构安全。不过画家摔台风目前近中心风速有17级，专家提到，在陆地上受到地形影响，不太可能真的有17级风。像是空旷地方，靠近地面会下降6到7成。都市有很多的建筑物的阻挡，所以呢，到了地面上就会降得更多。如果你的是在大楼的旁边的话，有可能它也会因为大楼会把风带下来，造成大楼的边缘的话，它风速反而会更大。所以大家还是不要小看台风天威力，不用10级风就可以把人吹得东倒西歪。如果放假还是待在家，没事不要出门。TVBS 新闻张正华、吴婷新北采访报道。好，这次是来关注，在屏东恒春地区已经出现狂风暴雨，不少游客行程受到影响，还有民宿业者被取消订房。枋寮渔港摊商也表示提早打烊，做好防台准备。雨水夹带狂风，将几层楼高的椰子树吹得不断摇晃。强台画家沙来袭，屏东恒春首当其冲。气象署对南部、东部地区发布陆上警戒。恒春垦丁里近中午时，疑似因为风雨吹落树枝，损毁电力设备，造成231户一度停电。白天的话是比较没有什么困扰啊，如果说是晚上的话，可能会。约11级的阵风吹倒路边花盆，还掀起阵阵长浪，有香港游客观光行程因此受到影响。就本来今天打算去玩香蕉船，就玩不了啦。我们是24号回香港，感觉现在应该也回不了了。海巡署人员也在垦丁南湾岸边巡逻，劝离观浪游客。沙滩旁也能看见被绳索固定的塑胶衣及防晒伞。本来是规划好了，对。我本来要来这边玩多久？2天，3天。3天。哇，结果遇到台风。也不错啊，特别的风险。部分游客认为台风天是别样的风景，屏东枋寮渔港还有人特地冲着风雨来，就是专程冲着台风来的，很想看海浪，但是会在房间里面看海浪吧。虽然有特地到来的游客，但取消的人却是更多。可以看到呢，记者所在的这间4人房，其实呢空间还算不错，而且呢今天原本应该是要满房的情况，但是呢却因为受到台风的影响，所以呢接下来这个民宿的客人呢是已经都先提前取消了。今天本来是全满的，可是就是这个台风来，所以客人取消了，顶楼的东西都先搬了。先把它拆掉，先绑好这样子。虽然傍晚时间枋寮地区只有间歇雨势，但台风威力越晚越发威。晚一点我们就要收了，提早收了，我们的摊子都要搬进去上面啊。强台画家沙来势汹汹，摊上绷紧神经，就怕风雨造成经济损失。TVBS 新闻南部中心综合报道。受到强台画家沙的影响，东部海域出现强浪，气象署针对台东以及屏东地区连发大浪警报，警示沿海将出现6米高以上的巨浪，提醒民众不要靠近。但还是有渔民不放心船只，冒着风雨守在港边，注意船只的状况。强台画家沙逼近，也为台湾东部海域带来了强浪。大浪越过堤防，溅起水花，场面壮观。光是外围环流就有如此威力。气象署也分别在早上9点、下午2点多以及4点多发布大浪警报，警示沿海将会出现6米高以上的巨浪。传简讯提醒大家千万不要靠近海岸。我今天早上是本来我们是要去绿岛的，可是我们现在上不去。无法出海的海外游客，绿岛潜水行程被打乱。在台东海滨公园观浪时，也收到人生第一次的大浪简讯。海巡人员也在沿岸巡逻，避免有人靠近。另外，富冈渔港的渔民则是冒着风雨守在港边。会啊，然后风浪大会
会影响啊。尽管已经将渔船都绑好了，避免船只随浪飘出海，但渔民还是担心船只随着浪上下起伏，怕会碰撞出现毁损情形。台湾海峡也受到了影响，在小琉球有女骑士经过海子口渔港一处路段时，遇上浪打上岸的瞬间变成水上摩托车，马上刹停，等待海水退去，所幸并没有被卷下岸。气象署连发大浪警报，要大家千万别小看大自然威力。TVBS 新闻谷和纯素太饮料反应，台东采访报道。随着入夜之后雨越下越大，带你来关心台东事实上在稍早宣布晚间停班停课，有不少民众冒着风雨要赶快出来采购粮食，为明天做准备。大卖场的货架也有不少都被买空了，交给林宇文。现在的所在位置呢，就是在台东市区哦。像是现在呢，虽然说已经公布了明天是停班停课，但是可以现在看到了外面的风雨，其实到越晚是越来越大的状态，所以有非常多的民众听到明天是停班停课，还是赶快的来到这个大卖场做采买哦。不止说呢是要赶快采买明天的粮食之外呢，也是要慎防说现在出来外面雨是越下越大了。那还有民众呢是带着自家狗狗，也是一起赶快出来散步，也要赶快来买粮食回去。让我们听一下小早访问。太开心了！怎么说？等待很久。等待很久。对。但是风雨好像还好哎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没有，我就是觉得他如果每次如果说没有放假的话，然后雨就很大，然后放假的话就没雨。哦，可是刚刚有想说要赶快先来这边，还是要买一下东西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还是没有办法预防啊。哦，对，还是得买了什么可以帮我分享一下吗？就简单的青菜，还是不要买太多啦。因为一天就过了嘛，对，不要囤太多。趁着他那个没有下的时候，赶快大家出来上厕所，这样的去走一走。他就没有想到突然下。好，可以感受到风雨真的是逐渐越来越强了。那其实这个强台化加沙的影响呢，到这个台东的部分，其实从今天晚上开始到明天早上都会是豪雨最强的时候，所以要提醒各位民众哦，虽然说是停班停课，但是还是要小心，外出的时候一定要多加留意。以上最新消息。好，花加沙台风的影响，在新竹一处民宅，疑似是因为风太大，把围墙吹垮，砖头瞬间压毁停在路边的车辆。而在台东沿岸出现超过6公尺巨浪，气象署也发出警报，但在山原渔港还是能够看到观浪的民众。白色小货车停在路边不动，才刚准备起步，旁边的砖头围墙却应声倒塌。砰的一声发出巨大声响，砖头直接砸在车上，瞬间扬起了不少粉尘。就在新竹市东区，围墙倒了下来，警方判断疑似风太大才会造成事故，有些砖头还散落在道路上，幸好没人受伤。镜头转到宜兰。黑色休旅车卡在宜兰五节乡济水路一处沙滩，后轮一半泡在水里，进退两难。你开这里干嘛？21号下午，台风逼近，休旅车驾驶不明原因把车辆开到了沙滩，却卡住，赶紧联络拖吊业者。拖吊人员派出2辆车协助，收费1万。车主一度觉得不合理，双方发生争执。有民众只去派出所讲说有车子落海，派出所一直委托我们，叫我们拜托我们去把它拉起来，不然风大，那个雨大，谁会去拖？像这种沙滩，你下去不是死去都会陷下去啊，会陷下去。会啊，卡住就完蛋了，卡住你就这个地方又没人可以多救。台风花加沙影响，22号台东沿岸出现超过6公尺巨浪，气象署发出警报，但在山原渔港还是能看到观浪的民众。你趁一下天气还好，就出来看看，这也是一个大自然很棒的现象。21号有民众拍下台东基会渔港聚集多名的冲浪好手，配合约3公尺高的海浪舞动，还有冲浪的爱好者说第一次冲到这么多浪。TVB 新闻综合报道。全运会轻艇激流标杆决赛今天在宜兰3星举行，却遇上了强台化加沙，外围环流，风雨交加，大会现场整排帐篷都被吹翻，溪水也变得更加湍急。台风天比赛惊险连连，救护人员全程紧盯，还好最后没有人受伤。强风吹来，一整排帐篷全被掀翻，选手跟工作人员急忙上前，紧紧压住铁架，才没让帐篷整个飞走。那边本来很多人，突然被吹垮，这都帮忙，那个
的都跑来这上。狂风暴雨，这个场地瞬间陷入一片混乱。强台华家沙来势汹汹，宜兰虽然距离暴风圈较远，但没想到截至22号下午4点，宜兰山区雨量竟达到全台最高。三星乡正好举行全国运动会轻艇激流标杆决赛，比赛现场风雨交加，不仅帐篷被吹得东倒西歪，溪水也变得更加湍急。在里面的啦。选手划着轻艇奋力往前，却屡屡翻船，不只得和急流搏斗，还要小心不要撞上障碍物，惊险场面接连出现。其实我们大家一开始也是很担心比赛到底能不能办成，是对，然后在比的过程中，如果风太大或雨太大，大会就有说要先暂停，是对，然后在过程中有时候突然风大，就像你刚刚看的，就是刚好那边的帐篷就被吹到田里面。比赛断断续续进行，救护人员全程待命，随时准备冲下水救人。赛程虽然延迟，但还是顺利结束。所幸最后没有选手受伤。不过这场暴雨中的比赛，把身经百战的选手们都给吓坏。TVBS 新闻简大陈晨璇宜兰采访报道。强台华家沙正扫过菲律宾吕宋岛北部，已经为当地带来了2死2伤，还有10万人受灾。美国有线电视新闻台 CNN 用2025年最强风暴来形容华家沙的威力。华家沙已经是美国气象局定义的5级飓风，至于日本气象厅也将其归类为猛烈台风。现在呢，正往香港而去。尽管香港疾管局表示呢，香港机场绝对不会关闭，不过已经传出上百架航班取消的消息。菲律宾吕宋岛北部现在是这副模样。强风暴雨刮出宛如飞弹来袭般的呼啸声，尽管还是有人顶着风雨外出，只是在另一头已经有渔船在风雨中搁浅。外出似乎不是聪明的选择。The most powerful storm on Earth this year is slamming the northern Philippines with destructive winds and torrential rain. 强台华家沙 ，CNN 说是2025最强台风，是美国气象局定义的5级飓风，日本气象厅称为猛烈台风，至于大陆气象台和香港天文台把它叫做超强台风。Super Typhoon Ragasa rapidly intensified into the equivalent of a Category 5 hurricane, packing sustained winds of 265 kilometers per hour. More than 10,000 people have been evacuated in the Philippines. 不管用什么名字称呼，从菲律宾人拍的风雨画面，都能感受到台风的威力。路树被吹得东倒西歪，沿岸地区也能看得出来发生积水。就连铁皮搭的屋顶都在风雨中飘摇。菲律宾气象局警告，吕宋岛北部沿海可能出现超過3公尺的风暴潮，而且已經傳出2死2傷，還有10萬人受災。港鐵上水站對出林樹，據了解，1男3女走避不及，被樹壓中受傷。連颱風外圍環流都還沒接觸到的香港，甚至還有路樹疑似因為強風倒塌，造成路人受傷。彭博社甚至一度報道，香港國際機場將從週2傍晚開始關閉36個小時，而且消息還獲得澳洲航空認證，只是香港機管局在下午出面否認。我哋預計聽日下晝6點鐘之後，航班嘅升降將會係大幅減少，而星期3全日嘅航班都會大受影響嘅。香港天文台警告，華家沙可能重現2018年天竺颱風的淹水災情，超級颱風的威力真的不容小覷。TVBS 新聞綜合報道。層沙包同水馬，防止台風來襲，各家超商、量販店紛紛祭出台風優惠，像是3A超商祭出購買多件鮮食電池就打折，量販店也有滿額折扣以及促銷活動。颱風來襲，不少民眾準備防台物資，而超商、量販店也紛紛的祭出了優惠，要搶賺颱風財。3大超商在指定鮮食、冷凍食品上都有95折到85折不等的優惠，針對防台物資的電池、泡麵、飲料等也有打折。量販店除了生鮮食品優惠價外，也有滿額折扣贈送購物金的活動。伸出手在貨架前挑挑選選，買泡麵、買生鮮、買冷凍食品。台風存量要就近在超商補齊，還是去量販店購買？民眾們各有想法。通常會在量販買，比較划算。量販店吧，因為選擇比較多樣，然後價格也還是比較低一點。部分量販通路甚至設立防災專區，販售手電筒、睡袋等物資，應對各種極端狀況。傳統量販物品眾多人是民眾囤貨首選，但超商的便利性也無可取代。貨架
加上满满鲜食，冷冻柜内也有丰富库存，民众们排队结账，就是希望在外头风雨飘摇时，能在家中吃饱穿暖。TVBS 新闻苏泰颖、陈维仁台中报道。强台画家沙袭台，新北市尽管没有首当其冲，但阵风还是不小，有不少的国外游客到知名景点10分放天灯就考验技术了。不少人的天灯因为风吹摇晃，让火碰到纸直接烧了起来。而当地店家表示，因为没有阵风的限制，台风天只要有游客还是可以释放，只是要多注意安全。天灯放手的瞬间，众人惊声尖叫。只见他先是左右横移，摇摇晃晃，才又扶摇直上。强台画家沙角局到10分放天灯，释放技术还得通过阵风考验，轻则东倒西歪，重则烧成火球。不过有意大利游客才刚环岛完，体会过东部的大风大浪，放起天灯顺利得多。真理是理没问题，以为这里也风很大嘛，然后会下雨很大，但是现在还好。途中でぶつかっちゃった建物にぶつかっちゃったので、なんかちょっと願い事叶わないかなとか思ったんですけど、無事に空飛んでったので良かったです。而日本女游客的天灯起飞时，差点撞到一旁的屋檐，过程有些小担心，就怕愿望被台风给吹走。尽管台风天，但因为没有阵风限制，只要有游客，天灯就能放。因此，过去台风天释放也发生过惊险瞬间。之前是有过，因为风大直飞撞到游客，然后那个火就在游客身上这样烧起来，是没有很严重，但是有这种事情，那个游客非常惊恐的。奔腾水流倾泻而下，镜头转向另一个知名景点10分瀑布，下起间歇性阵雨，让水势变得湍急，也让外国游客拿起手机相机记录下这难得的一刻。但市府也提醒，新北市沿海地区恐有9级阵风出现，另外山区部分无赖坪林、双溪及贡寮预估会有局部豪雨，雨量达200毫米，东北角也会有长浪出现，民众出门还是要随时留意天气变化。TVBS 新闻范宇轩、吕卓英新北采访报道。国道3号龙井路段发生轿车爆胎自撞的意外，当时开在后方的一名大货车驾驶发现自撞的轿车起火燃烧，一名男子看到倒在门边已经失去意识，顾不得火势猛烈，先是冲上前把人拉出车外，还徒手将他身上的火给拍掉，成功救人一命。不过大货车驾驶也坦言，当下自己其实也是非常害怕，除了怕车子爆炸，更怕来不及救出受困的男子。大货车开上国道，前方砂石车、货车纷纷减速变换车道。仔细一看，原来路边有轿车事故，车头窜出浓烟。停下来一看，轿车的车门半开，驾驶座上的男子似乎昏迷，半个人倒在车外。目击的大车驾驶发现状况危急，跳下车冲上前救人。这时火焰突然加大，人又叫不醒，立刻把他拖出车外，但库管已经着火。驾驶先用脚猛踩，再改用手拍打，总算把火熄灭。这时，另一名大车学长也停好车，拿出灭火器冲过来帮忙控制火势。驾驶则是赶紧把人拉到路肩，避免2次伤害。我只知道说，赶快先把他拉出安全区域啊，要不然免得他真的如果车子真的爆炸了怎么办？因为他脚起火了嘛，所以就是赶快踩他那个他起火的地方啊，裤子，然后踩不掉之后，再只好用手去拨啊。果然，火烧车意外发生在国道3号北上龙井路段，73岁驾驶因为爆胎自撞护栏，发现车子起火想逃生，却因为强大撞击陷入昏迷。当时开在后面的大货车驾驶林明达一看到，立刻停车冲下来帮忙救人。为了把火踩灭，连塑胶鞋都被烧融了一小部分。吃之后回来公司之后才知道说，拖鞋，拖鞋烧焦了，他脚的裤子那边都已经起火了啊。事后再回想，林先生还是余悸犹存，除了怕车子起火爆炸，更怕的是自己救不到人。当下没想那么多，就看到一个阿伯躺在那里而已啊。当下心里真的会怕，但是怕归怕，还是得去拉啦。其实我是蛮怕他车子爆炸。警方表示，受伤驾驶送医后意识清醒，只有手脚、脸上2度烧伤，没有生命危险。也要感谢这2位大车学长，第一时间火速把人救出脱困，祝福他们好人一生平安。TVBS 新闻廖凡一、陈宏毅台中采访报道。
今天凌晨有民众指击一名男子攀爬民宅外墙下的，赶快报案。员警到场之后，对方声称是住户，但是被房东当场戳破谎言。原来他已经不是第一次来这里了，他是趁着住户出国闯入，想要偷走现金跟笔电，没有离开，反而留下来住一晚，还开人家的冷气、洗衣服、插电蚊香，甚至是穿屋主的衣服，宛如电影《寄生上流》真实上演。终于找到人了，只不过在墙上。哎呦，你这也是蜘蛛人呢，你也是蜘蛛人呢。哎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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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小心小心。钻过仅剩骨架的遮雨棚跳下来，当时凌晨4点多，员警接获报案说有人在窗外攀爬。这名男子说他是住户，难道是没带钥匙吗？就在这时，关键人物出现了。你是房东吗？对。他是你房东吗？不认识吗？房东连看都没看过，那他大半夜在这做什么呢？原本以为只是窃盗未遂案，结果追出台版寄生上流事件，他已经不是第一次来这里。开冷气睡在里面，住户叫人来换锁，他还坐在旁边那个机车上，在那边听，跟8点档一样。到犯罪现场去看。这里是新北市三重区，受害租客都快崩溃，说嫌犯偷走笔电、现金，还入住一晚，插电蚊香睡觉，穿男朋友的衣服，马克杯也被拿来泡一串钥匙，排泄物还堵住马桶。从监视器可以看到，他还真把这当自己家，把拖鞋放进鞋柜后，抬头看了一眼，随后镜头只拍到他半边身体晃来晃去，也就是这时闯进去的。因为这里有一台摩托车，他可能这样爬。踩着摩托车上去，然后爬到这边来，然后跳过去。你想象它是一只猫咪，你就知道它怎么跳了。离奇的是，就这么刚好租客出国，邻居说住了60年来还是第一次遇到这么离谱的事件。虽然人抓到了，但对租客还有房东来说，就怕他又被放出来，再次把别人家当免费民宿。TVBS 新闻陈彦仁、吴玉雅新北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